家午安我们今天很荣幸难得由义大医院副院长张继昌，他现在是副长，是义大医院副院长，来为我们亲自讲解这个 menopause 刚好问他 SRT 是说 hormone expression 荷尔蒙系列疗法。张副院长是真 active， 有我们工会是 active 他同时以即摆屏东跟民生去屏东卫生局因为那边几乎都没有妇产科的医生，所以来请求支援请求这个整个医疗网高级医疗网支援。所以我们张部长在你们那边设立一个team的一个资源屏东县屏东的卫生局非常感谢所以非常 active。那我们今天真的是非常荣幸，我们请到张部长来给我们讲这个也是我们精神医师常常碰到他讲最感家暴其他公料做前程所以今天非常谢谢部长我们相信会长、张会长来给我们谢谢理事长，谢谢。谢谢各位前辈。我先跟各位抱歉一下，因为我今天穿的比较休闲一点不光是我没有这样穿，不要误会。今天比较休闲是因为演讲完之后，待会要去实验室，在实验室做一些事情，所以如果穿的太西装领带就不太好，所以我就打个黑领带还是穿布鞋，穿个休闲裤。要跟各位前辈先抱歉一下。那还有就是说，连续理事长的话题，其实在屏东各方面这医疗网理事长也帮了很大的忙。我主要是借重义大医院的资源，还有义大医院的资源，还有那个安排，还有那个高雄县医师工会、高雄市医师各位前辈的一个组织帮忙，才能够形成这一个医疗网，然后尽量每个礼拜五过去，礼拜一早上离开的状况下，能够提供屏东各方面恒春地区能够一个妇产科各方面的一个资源。要不然那个历代其实老实讲，人力只有1.5个，虽然名义上有3位，但是其实只有1.5个妇产科医师而已。所以我们能够提供的帮忙，尽量帮忙。所以也在此谢谢各位前辈的一个帮忙。那如果各位前辈有兴趣来加入的话就跟理事长跟卢理事长讲一下。我们就可以尽量，然后把这个服务网更扩大。那当然，过去那边的话是跟县政府各方面有给另外一个extra的配合那这希望就是说能够谢谢各位妇产科医师以及家医科医师去提供的在礼拜五、礼拜六、礼拜天这3天的状况下，能够提供他们的服务。然后那边也会提供1间房间，那1间房间最多可以住10个人所以你1个人去之外，你可以带9个人去。如果是带4个人没有问题，那如果要10个人，希望你就先跟我们讲一下，我们打开另外一个房间。所以等于就是说，你去辛苦的时候还可以休闲，然后让家人各方面去周遭去走一走、看一看，不管你要去吃包子还是去海参馆各方面去玩一玩，都非常的棒。如果各位想要参与的话可以告诉卢理事长，而且还提供1辆车子只是那辆车子蛮可爱的，为什么呢？你一定不能违规因为上面写的很清楚，恒春基督教医院的 mark 非常大，所以你开那台车停到哪里，大家都知道你是代表恒春基督教医院出去的。好，言归正传，如果各位希望参与这一个服务的话，都可以跟我们说了我们尽量提供帮忙。那我义大医院所有的主治医师，大概每个人去1班到最多3班这个样子，然后能够把这个 team 维持，然后照顾他们。所以希望各位前辈能够参与。那今天我要提这个的时候，我困扰非常久。其实卢理事长在安排这个之前已经快1年前就跟我讲了，就是说今天这一个 topic 要讲什么，要讲的是更年期。可是当我在思考这一个更年期的时候，我头很大，不是普通大，因为各位前辈比我还少。那为什么我这么说呢？因为各位前辈你所看的人都比我还多，你们可能吃的盐比我够的巧还多，非常。所以你的经验各方面是实际。那为什么我在讲这个之前先讲这个？因
的原因就是说，更年期各方面的一个症状，比起爸爸话，你想着啥拢有啥。啊，我定讲就这样讲一句话啦，你有当时因我当就菜树皮无来拍行路会窜起啦，啊，想要放流行放无啦，啊，无要做人的时候，佫闪一寡流出来，啊，你紧张暗时佫困袂着。这两点那一个广告名词讲法，其实我想了吼，你想讲我安尼两个你就知，大概前辈拢大概拢会心一笑就知，为什么？这个人更年期妇女同胞会碰到的问题，所以我在思考，在讲这个问题，不知道该怎么讲，所以我就做了一件事，我把现在美国最 update 的 up to date 就最新的一个资料拿上来，看看他们在想什么，然后再讲我们现在台湾用的概念是什么，让各位看一下。那我也把网址放在上头，各位如果全对各方面有兴趣，还可以上网址去看得到。我这些资料确实是从他们最新的一些资料把它拿来的哦。那上面各位可以看得到，我都有附上去这个资料。那这里面会包括哪些事情？我们来谈一谈什么叫做更年期。当然，我先声明，前面的那半段是以站在美国的立场去看它，看看他们是什么叫做更年期去看它，怎么诊断更年期，以及怎么治疗。在国外也有荷尔蒙疗法，叫非荷尔蒙疗法。刚刚卢理事长特别提了一个重点，我刚刚所讲的是 HRT 是 hormone replacement 的一个 treatment， 但是现在是不是要 HRT？ 所谓 HRT 就是说你45岁以上，不管有没有更年期，必须取代它，你给他药物 low dose 给他使用，就持续使用。各位前辈也都知道，那时候如果有开刀超过45岁，是顺手把卵巢拿掉的，超过45岁以上，怕 ovarian cancer。但是呢，在2001年那一变大的报告，2004年报告一出来的状况下，这个观念整个改过来，所以不叫 HRT， 叫 HT， 叫 hormone treatment。那为什么把 R 拿掉 ？R 拿掉的意思是什么？不再取代，而是有症状把它当疾病的治疗，所以叫做荷尔蒙治疗哦。不是说你45岁、46岁来见你，你就荷尔蒙的 regular 就给他，而且连续处方间长期给他，不是哦。那我们就来看看美国的看法如何。相同的，它也有所谓荷尔蒙跟非荷尔蒙疗法，以及我们在临床上碰到 premature menopause 该怎么做。也就是说，要进入不进入，快进入想要进入，病人觉得他自己进入了，那这种更年期你应该碰到这里怎么办？我们就从这来讲。那当然讲 menopause， 当然有可能是什么自然的，他年纪到的关系，也可能是什么因为开刀各方面所造成。而以内求各方面。以内求也就是自然年纪到达的状况下，卵巢功能的降低 ，follicle 的功能降低的状况下，进入更年期。以美国的平均是51岁，在台湾你可以看得到，大概在50岁，而明显在诊间上看，48岁可能就症状就出现。如果你站在月经周期不规则，其实40岁就有人在complain，就有了哈，40岁就在complain，因为最明显的就是我家的老婆。卢理事长也认识他，下一次不能跟他讲，所以我演讲有讲到他，我会被打。所以你看，40岁以上你就可能有感觉这样，但是台湾的平均是50岁。那当然，其他还有哪些东西可以？那最重要的定义就是什么？他月经没来，然后超过1年没来，大概是更年期症状就出现了。那我们就可以诊断它为 menopause。第一个概念，当然各位前辈都知道，如果你一个25岁了。来了跟你说月经1个月没来哦，先看她肚子哦。为什么？看她有没有怀孕啊？那不是跟 menopause 哦，不是。所以意思告诉你就是说，更年期月经没来超过1年，在年纪上可以接近了，它的症状要出现了，那麻烦就注意一下是不是有更年期的症状。我们来看一看有哪些。譬如说，有时候是因为医源性所造成的，譬如说你给他 chemotherapy 或 radiotherapy 让卵巢各方面的坏掉。或者是说你把卵巢根本就是拿掉了，这些都会；或者是说你有哪一些药物给他 TNRH 治疗状况下，他也会有更年期的症状出现。所以更年期的症状来见你的年纪也很近的状况下，麻烦各位前辈先搞定一下，看看他是不是有 chemo、RT， 或者是开过刀，或者根本他就在因为子宫内膜异位症一直在吃什么，在吃达拉隆啊，或者是给 Trinol 啦，或 TNRH 在打的状况下，那也好像那种 post。那时候你就要先排除了这几个情形来说一下。那当然，诊断是什么？我刚刚说了，荧光导体菜树一波来功夫一波，那1年就可以讲下，一下讲下来，主要就在哪里？那 hot flash nice way， 晚上动不动就出，有一个就是人在密寒，伊咧发烧，人咧烧伊就要出去刮刮，像这些或睡眠不足的情形出现，
现，或者是发现它 dysfunction， 或者是 dyspareunia， 性交各方面有痛苦的情形，甚至性交不想要、喜欢爱这些情形，或者是关节各方面开始慢慢的痛啊，肌肉各方面的问题，脂肪开始怎么样，肚子周遭开始产生了脂肪，或者是说最讨厌的就是这些，哪些会有 depression， 会有忧郁的情形出现，动不动就担心，或者是心情上就不稳定然后mood change之类的，一会儿高一会儿嗨，一会儿低之类的，甚至说有时候动不动就累，甚至就是说没有办法专心，然后上午就是没办法专心，做一些事情之后就想要睡觉，或者是说想到其他的事情，或烦恼到突然下午明明没有下雨的状况下，他出去突然想说会不会下雨，回去拿了雨伞之后，结果他是拿了一个袋子回去准备买糖，因为他出去是要买糖。所以他是想要拿袋子，结果想要下雨，像这些mood change各方面，这些都更年期的症状都会出现。那这些更年期症状以长期而言会产生什么 ？osteoporosis 骨质疏松，而这些骨质疏松却是什么？它本身是无形的杀手，因为你可能没有症状或轻微的症状，因为我们中国人、台湾人、中国人各方面、亚洲国家、韩国各方面。常常以农业的结果，他常常可以适应这些症状。譬如说睡不着觉，暗时就起来抱丢啊，那嘛不是抱丢啊，起来放水就好啊，对不对？把水放在馋啊，各方面3点几搞凌晨1点啊。因为我小时候是在彰化长大，我拢教阮阿公阿嬷放，我按半夜出去放水啊，他就过来呢，那白天他就来了，或者是说他本身常常是在烈日下，他哪里知道什么叫热，什么叫 hot brush？什么 nice 味都没有啊，流汗，本来就天天流汗，天天在这里，所以在这种状况下，他其实搞不清楚，但是无形的杀手骨质疏松，他可能骨头断掉的情形是别人的3倍，再来是什么 ？CV 的方型，那 CV 的方型包括哪些 ？stroke、中风、AMI、MI 的几率都会在60岁以上，甚至造成死亡，它的几率都非常的高。然后呢，还有什么 H？同一个哈比例大概是2到3个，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这普通时候是没有症状，当你发生了才是有，所以这才是我们医生可能要去检视，所以一直告诉我们的病患人说，你该做潜在的问题要注意。那其他的泌尿科的问题呢？比如说尿尿的时候，以及骨盆腔收缩萎缩的状况下，常常造成他频尿，然后或者是urgency急尿，动不动2个小时、1小时一到就去尿尿了。就去尿尿，去尿还没有尿很多，但是当把裤子拉起来又滴一点出来，或者还没到的时候他又滴一点出来，或者是说根本就是漏尿出来，走个路漏尿，咳嗽漏尿，打喷嚏漏尿，笑一下漏尿，像这些的话都是，或者是说根本都没有，但是他重复性的一直膀胱发炎，间质性膀胱炎，或者是好动性膀胱，都会让他重复性的一个发炎。再来最常见的什么阴道会阿虫。那阴道阿虫，你来到我们的诊间，常讲很痒，动不动就痒，干燥，跟先生在一块会觉得被摩擦，性生活完之后还觉得什么有裂伤的感觉，而不是一个愉快的快感，而是会被裂伤。像这些都是什么潜在性的危机，而我们的病患各方面却没有特别去注意到。那怎么去检查？以国外而言 ，FSH 是可以做检查的 ，FSH 是可以做检查。然后呢，从 FSH 如果大于30，就要怀疑。当然，我们书上各方面有的书上是写35，有的人就写40啊。那有的人根本就记40比较好记，为什么？阴度小于40 ，FSH 大于40，不 OK， 它是更年期。所以，但是在美国呢，是以30做一个比较。可是可信吗？只能给一个建议而已哦。他还是在诊断上面有一些怀疑。为什么？因为我们的卵巢功能偶尔会停一下，你抽血的时候搞不好 FSH 各方面或脑下垂体会停一下，搞不好你在选的1度 FSH 这个间质节各方面，所以大部分可能这一个只能给我们一个参考。但是 LH 有用吗？没有用，没有用。为什么？它是 lutein， 它是一个黄体素、黄体刺激素。那你要刺激黄体，就先要有什么 follicle 才会有黄体。有滤泡才有黄体，然后白体，然后月经来，所以 LH 呢有没有效？但是没有效。那E2呢 ，progesterone 呢，它功能不大，但是你可以发觉，老师都教我们E2也抽一下，E2也抽一下哦。所以常常我们在做的E2跟 FSH，
可以抽一下去做个指标，但是在美国并不认为 E2 有效。不过我们的健保有几部啊，有几部 E2 跟 FSH， 但是我不知道基层医疗院所可不可以抽啊？E2 跟 FSH 是有的，不过 E2 的指标可能要存疑。为什么？如果你今天一个25岁的，那月经 PCOS 就多囊性囊泡的状况下，他搞不好有时候E2你去抽是低的，甚至在月经的前5天抽E2也可能是低的，有时候还会低于40哦。你不能说它是更年期哦，不能。所以意思说选择日子各方面，所以在国外还是以 FSH 当做一个指标。那其他还要 screen 什么？塞洛里方式注意一下，因为你可以看到刚刚所有的症状，其实跟甲状腺各方面的功能也有相关。如果你给他治疗或抽取的报告找不出原因，或许你要想一下塞洛里方式有没有关系？那如果你觉得都很好，那我该怎么帮忙他？有时候骨密度的检查看一看，为什么？骨密度检查可以有意见。为什么？依他这个年纪，看起来这个年纪又骨质疏松了，我看更年期的几率会怎样？那骨密度各方面的检查，我知道我们前辈各方面都有巡回各方面在检查各方面，或许你可以把它当一个指标。如果你有拿到那一个，也可以当做一个建议值。那怎么办呢？可分为几种，非荷尔蒙疗法跟荷尔蒙疗法，国外也有，不要怀疑哦。国外不是没有非荷尔蒙疗法。所以各位脑袋里面所知道一个东贵奇皮啦、黑森麻啦，还有那个大动异黄酮之类、isomervin 这些东西，国外也有。那在非荷尔蒙各方面有哪些？第一个，生活形态的一个改变。生活形态的改变讲完之后，你觉得老生常谈，要讲什么？你看，不要避免喝一些有什么咖啡因的东西嘛，跟酒，好，然后不要抽烟哦，然后再来是什么？你不要抽烟，找一个自己喜欢的兴趣，然后多参与多参加啦。那或者是说有空有一段时间就让自己的阴道润滑一下，买一些润滑剂啦，或者是润湿保湿的各方面用。你看看，我跟各位报告，连我男人也想这样啊，对不对？连你不是更年期，我也是的。所以意思都告诉各位，在 lifestyle 的一个 advice 的状况下，意思告诉各位，正常的生活对于更年期各方面所产生的症状，病人是有帮忙的。那其他的包括什么？他这里特别讲的 isomervin 这个植物性荷尔蒙有没有效？在国外呢，它上面写的 no evidence， 也就是说没有证实它有效。但是各位都知道，其实吃起来有些病人吃了还真的有效，真的有效，而且它是食品。我们就来看看以下这些更进一步的。还有哪些？非荷尔蒙我刚刚提到所谓的黑森麻，那这些东西是什么？黑森麻就是以类似一个植物的东西的这类似一个植物，在海地各方面还有把它萃取出来的一个传统性的一个植物，它有什么？像女性荷尔蒙的一个作用，而且对 emotion 的 symptom 以及其他各方面高血压各方面这些以及肝脏这些可能要小心。所以意思告诉各位，你有这些替代性疗法的时候，其实你要去注意看看，它对于其他慢性疾病各方面有没有影响。如果有的话，你在给予它这些替代性疗法的时候，先检查其他的东西。那这些东西呢，就一样，对于它的 emotion 各方面，也就是说精神症状所产生的一些困扰是替代的方法。另外一个叫做 St. John's 的 wort， 这个东西为什么我把它提出来，就是说，当你这些做了非荷尔蒙疗法治疗还没有进入药物的时候，把这个东西看一看。为什么要把它看一看？它主要是评估没有忧郁症。其实，在身心科的病人各方面，忧郁症的病人也有这些症状，但是因为他的年纪可能在45岁左右，结果呢，在身心科常常误诊为他为有忧郁症。可是回到我们妇产科以及家医科各位前辈的手上，低剂量女性荷尔蒙给他，OK 就好了呢，就好了。相同的，在我们这边的一些更年期的症状，可能55岁各方面，你给他更年期的药物各方面，就算你给他high dose 0.625+P给他吃，你精神状况没有好，你可能要思考一下，是不是要请进身心科的医师去把它评估看看。所以相对的，当你在做这件事的时候，我们脑袋里面在想说，是不是身心科医师给我们一个方法在哪些？
还有哪些？比如说，在国外而言有 license 的项目，有 license 的，特别对这些有影响。有一些没有 license 的，license 的这些药物我没有特别提出来，然后我有提供的网站上面它写的好多了哈。哪些？比如说跟 hot brush 可以有帮忙。side effect， 比如说你可能会反而睡眠不足，嘴巴变干啊，会有头晕啊，或便秘，或者偶尔会晕一下下，像这些都是。有些在外面也有一些。那没有 license 的，像说这一个东西，老实讲，我们台湾我找不到这个东西了哈。那主要什么？跟 mood change 有关系，比如说精神状态或血管的各方面的 hot brush 各方面都有相关。那有的呢，给他 GABA 的 Panitin 最主要的原因是什么？让他肌肉如果紧绷各方面的状况下，你或许可以变好。所以当你在更年期症状出现的时候，你到神经科或者是其他，你会发觉 CB 的可能会给什么 Indorol 这一种，或是 muscle release 的药，给他一些这些，他们更年期症状也有改善。那这些改善主要什么？还是生理 release 的哈。但是它也是有这些缺点，比如说头晕啊，会倦怠啦，偶尔手会抖啦，然后会有点变胖，这些都可能会影响他的服用的一个意愿。再来就提一提以前所说的 HRT 哪些？当你要给他一些荷尔蒙的状况下，现在叫做 H7 的，以前的 HRT 的状况下，你要怎么注意？问他看看有没有危险性，哪些对策要问问看，他有没有其他乳房癌的问题，有没有其他肝癌的问题，有没有急性血管炎的问题，或者有潜在性的感染问题。像如果这些问题存在的话，大概或者是大肠癌各方面的问题，或急性胰脏癌各方面的问题，可能你对于给他荷尔蒙的状况下，要跟他讲清楚 risk 跟 benefit。当然有人开玩笑，你这最后卖贵，起码医疗纠纷做出来，这个当然有可能的哈。但是我们在病历上写清楚，写得很清楚，说我们有考察过的，病人可以接受的话，那短暂性的给他是 OK 的。要不然的话，万一更年期症状、忧郁症产生的话，他可以跳楼自杀，这个就不是我们医生所愿意见到。再来是什么？搞清楚 HRT 的 contraindication 是什么？有什么 contraindication？ 比如说我刚刚所讲的急性肝炎的发作啦，或者是有急性的静脉栓啦，或者是胰脏炎啦，或者是有乳房癌的病史啦，或者是他的姐姐或3等亲类可能有乳房癌的，这个你可能都要注意一下，把病史搞清楚，在评估是不是该给他，是不是该给他，或者是说你给他的是什么状况 ，system 还是 local？ 也就是说，你可能局部给他擦的呢，还是或者是给他 oral 吃整个影响。但是要给各位一个观念这前辈都很理解，不管你给 systemic 或 local 擦，都会经过liver吸收，不是说皮肤擦了就不会还是会，只是进入的多或不。所以当你在用 local 的时候，也要注意一下 liver 方形各方面的情形如何。那当然有没有比较少？有啦，有比较少。对局部的影响有没有比较好？有比较好。所以有时候我们对于把加纳的 dryness 的干燥各方面，搞不好你阴道就给他，或者是你担心说一下子进入人体太多，乳房各方面刺激太强，你用皮肤把它擦一擦，这个是好可以的。然后要注意的就是说，你一定要追踪它，一定要追踪。也就是说，他在服用那个荷尔蒙疗法的时候，前辈们一定要追踪，不一定要叫他回诊。一定要在病历写清楚，叫他说1个月后回诊来看看或怎么样，这个一定要把它病历写上去。如果停的话，我们是建议这个 stop HRT。然后你看就是把它停掉。如果他的症状有改善了，我们大概可以解释。那你可能问我说，在使用上面有没有什么问题？待会后面的灾难到底要用多久？什么状况下使用？后面台湾的灾难有，我们那时候再来提。这是国外的一些情形。